起棒棒棒，好听的歌声唱唱唱，喊累的凤凰看看看，好妈妈也乐疯狂。软软的米饭，热热的汤，蔬菜的健康，水果的香，美好的食物是太阳，照耀着成长。快乐的饮食好习惯，一起来培养。各种的美食也喜欢，一起来分享。我们哇啦哇啦哇啦，吃吃大餐，最美好的时光。我们嘻哈嘻哈嘻哈，小小的床，开心的方向。我们哇啦哇啦哇啦，煮煮大餐，味道是最棒。我们嘻哈嘻哈嘻哈，最喜欢。甜蜜蜜，妈，那边，小红儿子喝蜂蜜了。慢慢喝，小灰灰乖，小灰灰跟妈妈合张影。真的好想再和妈妈一起野餐。好可怜呐、太感人了，太过分了，有蜂蜜喝居然不叫我。我随便说说，如果妈妈能再跟我去野餐一次，喝到我亲手送上的蜂蜜，一定会记起我的。小灰灰放心，妈妈侠就交给我们带过去。哥哥姐姐们，我等你们的好消息。我们去告诉妈妈侠吧。我刚才看见妈妈侠在厨房。厨房，我去通知他。妈妈侠，我有个好消息要告诉你。好香，我煮了蘑菇汤。太棒了。好喝好喝。对了，你有什么好消息要告诉我？好喝。好消息。蜜蜂。蜂蜜。你是想加点蜂蜜吗？蜂蜜哪儿去了？找到了，跟蜂蜜有关的是，想不起来了。小红，喝过羊肉汤，你就会想起我和儿子了。好吃，好吃。我想起来了。我是红太狼。灰太狼，红红，爸爸，
你为什么抱着锅不放？小灰灰呀，你妈妈和羊哥哥、羊姐姐们什么时候来呀？就快来了。爸爸，怎么没看见蜂蜜呀？没有蜂蜜，妈妈就记不起我们了。蜂蜜交给爸爸了，爸爸现在找蜂蜜，你等爸爸回来啊。爸爸，早去早回。去野餐了。什么野餐？我们不是跟小灰灰说好了吗？今天带妈妈侠去野餐。啊，我忘了。妈妈侠呢？这个妈妈侠。孩子们好，妈妈侠受伤了，怎么去野餐呢？小灰灰一定会伤心的。大家提起精神来。我有办法带妈妈侠去野餐。为什么是我推妈妈侠，你们却在唱歌？懒羊羊辛苦了。懒羊羊，你热心助人，好人有好报。有什么好报？天上会掉下蜂蜜吗？天上真的掉下蜂蜜了。不就是拿你们一点蜂蜜吗？干嘛那么小气呀？小羊，我们又见面了。小羊，大家快跑啊。妈妈侠，儿子你快走。妈妈侠，你保重啊。小红，你等我给你捉羊，吃了羊你就会想起我的。不要啊！怎么回事？停下来呀！救命啊！快停下！妈妈侠呢？我把它落下了。懒羊羊，你太没义气了吧，丢下妈妈侠自己逃命。我又不是故意的。是吗？我们还是先回羊村吧，灰太狼追来了，我们就跑不掉了。我已经来了。大家快跑啊！没门儿！小羊们，乖乖的做我的盘中餐吧。
蜂蜜。哎呀，没完没了。别浪费了。你们跑不掉的。灰太狼抢蜂蜜喽！那我抢了蜂蜜，你能把我怎么样？是你抢了蜂蜜吗？这是误会。他抢我们的蜂蜜，还欺负蜜蜂。黑熊先生，就是他，没错，是他，我们都看见了。你们，误会，黑熊先生，请你冷静一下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野餐啊，吃完了就没得吃了。哎呀，不愧是懒羊羊，什么时候都忘不了吃啊。妈妈，喝蜂蜜，谢谢。你也喝。啊，妈妈，这个草原你熟悉吗？蜂蜜好喝吗？你是不是想起什么了？好像想起了什么。我来过这儿，还在这儿野餐过。妈妈，你记起我了吗？记起你。小乖乖，还有蜂蜜吗？妈妈侠，太好了，原来你在这儿。懒羊羊哥哥，妈妈已经记得我是谁了。懒羊羊，不要吃我儿子，蜂蜜好喝吗？这个草原你熟悉吗？我们在这里野餐过，你还记得吗？看来妈妈的记忆还是没有恢复。小灰灰，帮我们母子照张相吧。妈妈，你一定会回来的。好吃的东西棒棒棒，好听的歌声唱唱唱，好美的风光看看看，好妈妈也乐疯狂。软软的米饭，热热的汤，蔬菜的健康，水果的香，美好的食物是太阳，照耀着成长。快乐的饮食好习惯，一起来培养。各种的美食也喜欢，一起来分享。我们笑笑地闯。